现在的市场，大家心里都清楚，早已不是那个随便买个房、投资股票就能翻倍的年代了。美股高位徘徊，让不少人恐高。比特币虽然刚经历过一波热度，但波动大的让人睡不住觉。大家现在最真实的状态就是手里拿着钱，怕通胀缩水，投进去又怕被割韭菜。这种焦虑感其实就是心理学上的损失规避。为什么我要把风水和投资连在一起讲？因为风水本质上不是什么玄学，它是一套流传了几千年的环境心理学，是帮我们在乱世中找回掌控感的工具。如果你现在觉得投资没方向，心慌意乱，那这套内容你一定要看到最后。我会从心态重塑讲到未来的财富流向，甚至会分析地缘政治如何影响你的荷包。最重要的是，结尾我准备了一个关于明年9运转机的专属彩蛋，这是我私藏的财富密码，能帮你在迷茫中看清下一个大机会。我想聊聊我自己的一个真实故事，也是我对风水是心理调节工具最深刻的体会。几年前，我认识一个投资圈的朋友，他当时重仓了几只科技股，结果遇到政策调整，资产缩水了整整40%。那段时间他整个人是崩溃的，家里乱七八糟，窗帘整天拉着，屋子里一点阳光都没有。这种环境在风水上叫阴气过重，在心理学上就是典型的抑郁环境。他当时问我该不该割肉，我看他的状态，知道他那时做的任何决定都会是错的，因为恐惧已经占领了他的大脑皮层。我没跟他聊股票，而是让他先把家里那些枯死的植物扔掉，换上明亮的灯光，再把办公桌挪到一个能看到开阔景色的位置。很多人觉得这没用，但神奇的是，当环境变清爽了，他的呼吸顺畅了，心跳稳了，那种被困住的窒息感消失了。2周后，他平静地分析了基本面，果断换仓到了当时刚起步的能源赛道，最后不仅回本还大赚。这就是风水的第一层逻辑，环境改变心境，心境决定决策。当你处于一个负能量磁场时，你的投资眼光一定是短浅且极端的。现在全球政经形势复杂，俄乌还没停，中东又起火，这种外部的煞气我们躲不掉，但我们可以调节自己的小环境。如果你现在家里堆满杂物，或者办公位背对大门，那种潜意识里的不安全感会让你不敢抓住真正的赚钱机会。未来3年的投资趋势其实就藏在这种心理韧性的对抗中。你有没有发现，每次你心情最差的时候，做的投资决策往往也是最糟糕的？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一下你因为心情影响投资的真实经历。接下来我会具体跟你说，如何利用这种心理调节去捕捉那些隐藏在政治波动下的金矿。既然大家已经理解了环境如何影响心境，我们现在要进入更深层次的能量流动，也就是投资圈里常说的事。很多人问我，为什么有些人明明很努力，看财报看数据比谁都勤快，但最后还是亏钱？其实这就是心理学上的认知隧道效应，你太专注于局部的数字，反而忽略了整体的气场。我当初刚进金融圈的时候，认识一位前辈，他操作非常激进，家里的装修全是那种尖锐的棱角和冷冰冰的金属色，在风水上这叫火克金，对应到心理上就是极度的焦虑和不稳定。后来他遇到一次政局波动，某个国家的出口政策突变，他因为心态太硬，不懂得随时而转，导致爆仓。这件事给我的启发是，投资不是跟市场对抗，而是要学会顺水推舟。现在的真实市况是，地缘政治已经变成了最大的风水墙，美国大选后的政策摇摆，全球供应链的重新洗牌，这些都是大磁场的变动。如果你还在用旧的思维去对抗这些全球性的流动，你只会被浪潮打碎。我想分享一个具体的赚钱机会分析。现在大家都在谈数字资产和绿色能源，如果从风水五行的角度看，未来的10年是火运当头，火代表的是虚拟、科技、美妆、能源和精神层面的东西，所以你会看到传统房地产那种属于土的笨重财富正在缓慢转移，取而代之的是轻资产的兴起。这不是巧合，这是社会心理期待的集体转向。我个人的投资建议是，你要开始关注那些无形的资产，比如品牌价值、算力资源，甚至是你个人的影响力。我在2年前就开始减少实体物业的比例，转而布局算力板块和半导体，因为那是未来社会的心脏。很多人害怕政治影响，觉得乱，但乱在风水里就是动能。当原本平静的水面被打破，底部的金子才会被翻上来。比如现在东南亚市场的崛起，其实就是全球气场的迁移，这背后是制造业重组带来的巨大红利。你要明白，风水里的水就是流动性，哪里的钱在流动，哪里的风水就好。现在美联储的每一次利息决策，其实就是全球流动性的水龙头。如果你能看懂这个水龙头的开合规律，
配合我说的心态调节，你就不会在地缘政治的杂音中迷失。生活里也有很多这样的例子，比如你住的社区，如果最近开始出现很多新兴产业的年轻人，那就说明这里的气正在变旺，这就是最直观的投资信号。所以不要总盯着荧幕上的红红绿绿，抬头看看周围世界的变化，看看人的流向。接下来我会更具体的教大家如何在家中或办公室布置一个财源滚滚的心理锚点，让你即便在最动荡的市况下，也能保持冷静的判断力。这不仅是为了赚钱，更是为了让你在未来的混乱中依然能睡个好觉，这才是投资的最高境界。顺势而为听起来简单，但真正做起来需要极大的心理克制力。我想问问大家，面对现在这种全球局势，你是选择守着就资产不动，还是已经在尝试布局我说的那些火运产业了？在评论区写下你的看法。既然大家已经理解了如何顺势，那我们要聊聊这几年投资界最火的一个词，但我要从风水的角度给你拆解离火运的心理路径。2026年是丙午马年，天干地支全是火，这在风水上叫火气极旺，放到现在的市况看，就是极端的高频波动。大家看看现在的数据，2026年全球 GDP 预计增长只有 2.5% 左右。美国大选后的关税政策让供应链像火烧一样焦躁不安，而 AI 带来的生产力革命正处于赢家通吃的疯狂阶段，这就是典型的火象，灿烂、快速，但也容易让人灼伤。我要讲一个我自己的真实教训。2024年初刚踏入九运时，我因为太急于抓住所谓的风口，在一个没经过深研的 AI 初创项目上投了不少钱。当时我坐在办公室里，总觉得莫名的心慌，晚上睡觉甚至能听到心跳声。这在心理学上是过度觉醒，但在风水看来，是因为我那段时间为了求快，在南方火位放了太多的电子产品和红色的装饰，导致火气太盛，整个人失去了水的冷静。后来我亏了这笔钱才清醒过来，在火运的时代，最贵的资产不是信息，而是你的专注力和情绪稳定。火能照亮前路，也能焚毁理智。所以如果你现在看住美股高位不敢进，看住币圈波动心跳加速，那是因为你的心理防线被外部的火烧穿了。现在的赚钱机会在哪里？2026年有一个非常明确的信号，虚实转换。因为离卦中间是空的，中虚，所以未来2年那些看起来虚但能解决精神内耗的行业会爆发，比如 AI 数字人、心灵疗愈，甚至是更高端的医美，这些都是火的延伸。投资建议上，我会建议大家关注2个方位带来的启示。东南方，2026年的九子当运星飞到了东南方，这个位置在五行属木，木能生火，这意味着那些能为科技火提供养分、木的基础设施，比如电力、油矿能源，还有东南亚地理上的东南方的制造业基地，将会是避险且增值的黄金地带。特别是越南和印度市场，虽然有政治摩擦的噪音，但那里的气正在升腾，资金的流向是不会骗人的。政治影响方面，2026年是美国中期选举年，地缘政治的分裂会让全球市场出现碎片化，很多人觉得这是危机，但我看来这是调后的机会。当大国之间在博弈时，中间的地带就会产生新的溢价。生活里你也要注意，如果你觉得最近工作压力大，容易发脾气，那是因为2026年的火气冲撞了你的气场。建议你在家里的西北方，2026年的西病位放一些灰色的地毡，或者在正南方大病位放一个金属音乐盒。这不是迷信，这是在心理上给自己一个降温的暗示。当你走进一个被刻意调节过的冷静空间，你的大脑会分泌更多的血清素，让你能在政治杂音中听出真正的财富节奏。2026年是一个转折点，火气最旺，但也最容易看清谁在裸泳。你有没有发现，最近身边的人情绪都变得特别容易激动？这就是大环境磁场在影响每一个人。接下来我会教你如何辨别身边的贵人气场，在火运当头的马年，谁才是那个能带你翻身的人？既然我们已经看清了火运的大势，我们要聊聊投资中最难修炼的一环，为语气的断舍离。很多人在2026年感觉到一种莫名的压迫感，这是因为现在全球的财富版图正在经历一场大迁徙。看看现在的实时数据，黄金价格在避险情绪的推动下依然坚挺，而传统金融中心的办公室空置率却在攀升，这在风水里叫散气，而在心理学上，这叫旧锚点的崩塌。当你习惯的赚钱模式不再有效时，那种恐慌感会让你死死抓住正在下沉的船。我想分享一个关于舍弃的经历。去年我有一位学生，他在房地产辉煌时期赚了几千万，一直觉得房子就是土，土能生金，
到了2026年，虽然政策频出，但市场的气场已经变了，他还在执着于抄底2、3线城市的商铺。我带他去看了几处他投资的地产，我问他，你有没有发现，这些地方连麻雀都不愿意停，风水上讲鸟不落脚，财不进门。其实背后的逻辑是，这些地方的经济活跃度，人的流向已经断了，这就是死气。我劝他把这些资产快速处理掉，哪怕亏一点，也要换成我之前说的轻资产。他纠结了3个月，最后在一次地缘政治导致的汇率波动中，终于意识到资产的流动性比持有量更重要。这就是我要告诉大家的，在变动的年代，守旧就是最大的风险。关于未来的投资建议，2026年下半年，你要特别留意西南方和正东方的联动。西南在八卦中代表坤，也就是土地、基础设施和女性消费，而正东代表震，是变动，是科技的新生。现在的政治影响非常明显，大国之间的博弈让资源类资产如锂、钴、稀土成了战略核心。如果你在股市中感到迷茫，不妨看看那些与安全相关的板块，粮食安全、能源安全、网络安全，这就是火运时代的避风港。从心理情感上说，现在的人们极度缺乏安全感，所以任何能提供情绪价值或生存保障的产品都是未来的金矿。比如现在最火的居家陪伴型机器人，或者高端养老社区，这就是坤土与离火的完美结合。再给大家一个生活中的小撇步，去观察你常去的银行或者投行，如果那里的员工变得急躁，服务质量下降，说明那个机构的气乱了，你的钱放在那里，你的心也定不下来。2026年，我建议你在书房的左手边青龙位放一盆常绿的阔叶植物，不要带刺的，这能帮你在处理复杂财务报表时压住那股外来的燥气。这是一种心理暗示，提醒你财不入急门。当你能在纷乱的政经新闻中安然坐下，你就已经赢了大多数人。我们往往不是败给了市场，而是败给了不甘心。你手里是否也握着一些让你心累却又舍不得放手的死气资产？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接下来我会揭晓那个关于九运的惊人彩蛋，并教你如何结合你自己的生肖和方位，布局出一个2026年最强的财运阵法。现在的市场就像2026年这股燥热的火，有人被烧得倾家荡产，有人却能借这股火温暖后半辈子。看看最新的数据，全球去中心化金融的规模已经突破了历史峰值，而传统储蓄的实际购买力在通胀下缩水了近 5%。 这告诉我们一个残酷的现实，如果你不学会与能量共舞，你的财富就会被能量蒸发。很多人问我，九运到底什么时候才真正发威？我告诉你，2026年的马年就是那个火势最猛烈的起点。如果你能熬过上半年的动荡，下半年就是你逆袭的机会。我想分享一个我自己最私密的经历。10几年前，我曾面临人生最大的财务危机。那时候我每天看住窗外的车水马龙，觉得世界很大却没我的位置。那时我明白了一个道理，人之所以穷，是因为你把自己锁死在了某个固定的方位里。后来我学会了观气，我发现当政治局势越混乱，那些代表新规则的力量就越强。现在全球都在谈去全球化，但在风水眼里，这叫归藏，也就是力量的重新积聚。我预测2026年年底，市场会出现一次极具爆发力的修复性反弹，特别是在科技与传统文化结合的领域，比如国风 IP、中医药科技以及智慧城市建设。这是政治博弈后的妥协产物，也是留给有心人的大红包。最后要送给大家那个承诺已久的彩蛋，九运北斗七星阵的居家简化版布局。听好了，这不需要你花钱买法器。2026年财位在东南方，但那是流年财位，真正的长久财位在正北方。因为火运最怕钱烧，北方属水，能帮你锁住财气。请你在今晚回到家，在客厅的正北方放一碗清水，水里放6枚金属硬币，代表金生水，水生财。这是一个强大的心理锚点，它能让你每次看到这碗水时，大脑自动切换到冷静、流动、汇聚的模式。这不是迷信，这是在混乱的2026年，为你的潜意识安放一个定海神针。只要心不乱，财就不散。投资建议方面，我最后叮嘱一句，2026年请保持532原则，5成防御性资产如黄金或优质债券，3成火运赛道 AI 与能源，2成用来博取高波动的创新领域。这是在地缘政治风险下的生存之道。生活不只是赚钱，更是为了活得通透。当你看透了风水背后的规律，你就不会再被某一次的亏损搞得睡不住觉，因为你知道气流转动，好运总会轮转到你家。希望这个视频能成为你2026年财富翻倍的转捩点。
你有没有觉得看完这个视频，心里那个焦虑的火苗稍微平复了一些？投资这件事，3分看技术，7分看心态。如果你觉得我的分享对你有帮助，请一定要点赞、关注并分享给身边同样在努力的朋友。你的每一份支持都是对我最大的鼓励。欢迎在评论区打下我已准备好迎接财富，让我们一起在2026年翻身做赢家。最后还是要例行提醒，以上内容仅代表个人观察与意见，不构成任何绝对的投资建议。市场千变万化，风险必须由你自己独立评估并承担。祝大家在火运年中，既有火的热情，也有水的冷静。2026年，你最想达成的一个财富目标是什么？留言告诉我。这里是赚钱角度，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拜拜。